这是什么声音呢？难道是外星人要攻打地球了吗？其实，这是6月18号大马气象局在霹雳州巴彦拿都及红土坎首次测试的海啸警报器的声音。外观像灯柱的警报器，全霹雳共有6台，分别设立在邦格岛、瓜拉古楼、红土坎、班台、巴彦拿都及角头。类似的警报器，槟城也有12台。一旦在吉隆坡总部的气象局侦测到海啸现象或者是危险时，就会远端遥控这些警报器发出警报，声量涵盖范围可达方圆2公里。警报器除了发出警报的声响之外，也会广播明确的讯息，要求民众远离海岸线或者是赶快逃离。如果危机解除之后，才会广播海啸结束 ，Tsunami sudah tamat。所以下次在听到这样的声音时，你现在就知道是怎么一回事了吧？